阿林哥，你这个，哇，已经六颗球连成一条线了耶！爸比，连顿顿都想看你的厉害。我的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嗨，好厉害哦！爸比才是宝刀遗老。你给我上次，你给我这个剧场版的小儿子阿宁古，又会发生什么搞笑可爱的故事呢？千万别错过喽！